让我们红旗车主苦恼的问题，应该就是导航时手机不知道放在哪里合适，放在中控这里低头看手机又会分散开车注意力，急刹及加速时又会滑落。今天给咱们红旗车友推荐这款电动手机支架，它适配红旗所有车型，并且每个车型都有专用的底座，对准中控安装位置往上面一卡即可，不影响出风口正常使用和调节，不需插线也能自动开合，科技感十足。插上电源即可实现无线快充，让手机时刻电量满满。横竖屏幕可以自由切换360度任意调节，简直实用又方便。它带有红旗的专用 logo， 镜面的设计镀铬银边框与内饰完美融合，美观又大气。电动开合更加稳固，能应对各种颠簸路段。如果你也在为开车手机无处安放而烦恼，同款支架就在左下角。